这可能是美军核潜艇遇到的最诡异的一次袭击。潜艇声纳员突然探测到一个特别的信号，刚开始他们以为是苏联潜艇，但后来发现它没有螺旋桨，也没有反应灯，不过速度却达到了60节。显然苏联没有这样的潜艇。根据目前掌握的情况，艇长也无法确定这究竟是什么东西，能以如此快的速度在水下行驶。就在他疑惑不解时，声纳员再次报告，不明物体现在改变了航向，而且速度还提升到了80节。现在正朝海底断层前去。为了搞清楚这究竟是什么东西，艇长决定让他们调整潜艇的方位，跟上去看看。殊不知，就是因为这个决定，让他们付出了惨痛的代价。很快，声纳员发现不明物体离他们越来越近，同时速度也达到了恐怖的130节。可就在他汇报还没结束时，潜艇内的电子设备瞬间就出现了异常，接着电力系统也出现了故障。突然，一个不明发光物体在潜艇上方异闪。一股强烈的乱流瞬间就将潜艇卷入到其中，很快艇内出现了剧烈的摇晃。这时潜艇似乎也失去了控制，但没过2秒，潜艇突然又慢慢恢复了正常。所有人都以为现在安全。